知心呀！好的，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这里是你们的科技区 UP 主知心，那也是好久不见啊，各位有没有想我呢？好吧，那么本期为大家开箱体验的就是罗技在5月份刚刚发布的自家旗舰款游戏耳机罗技 G933S， 那也是之前933的这么一个升级款啊。同时我也是一同购买了价值549元的 G431， 会以抽奖的方式赠送给大家。那具体的抽奖方式在视频的最后，我们就废话不多说，直接拆封体验开始吧。首先外包装的话，正面印制了耳机的型号以及外观渲染图，背面则是耳机的一些特性说明，底部印制了出事项等等的东西。我们直接用刀给它划开封贴，就可以打开包装啦。那抽出内盒，我们就可以看到里面的包装也是异常的简陋啊，这根本不像售价在1400多块钱耳机该有的包装啊。相比之前的933也是要简陋了不少。配件方面的话，一副说明书、保修卡，以及是这个 micro USB 的连接线，线材使用了编织材质，还有一根硅胶线材的3.5毫米音频连接线。耳机主体的话，采用了一个内封袋进行包装。那整个包装配件的话就是这个样子，对于这个价位的耳机来说，就真的比较寒酸了。整体外观方面，933S 第一眼看上去还是非常富有科技感的。耳机单元外壳以及 logo 表面都带有 RGB 灯光环绕，一条 RGB 灯带贯穿整个耳机，还是比较炫酷的啊。那至于对续航有多大的影响，让我们放到后面来测试。耳机侧面头梁连接处设计了镜面反光的这么一个金属镀铬材质，虽然初看起来效果还不错，但其实是个指纹收集器，触碰沾染指纹之后的效果，对于我这样的强迫症来说就比较难受了。耳机左右两侧的面板都是可以进行拆开的，使用了卡扣加磁吸设计，里面收纳放置了 2.4G 赫兹的 USB 无线适配器。延迟方面的话几乎为0，反正我在 FPS 游戏实测中是感觉不到任何延迟的。我们拿出接收器就可以隐约的看到里面黑色的 PCB 板，右侧则是放置了一块容量在1100毫安时的锂电池，同样可以进行拆卸。那这点的话就比较的人性化了，毕竟电池属于损耗品，这样的设计可以方便你在后期进行电池的更换。左侧的话就是耳机的控制区域，一共带有3个自定义活按键和耳机电源的开关，还有一个麦克风静音按键以及音量调节的旋钮。同时自定义按键也设计了3个不同的倾斜角度来防止误触。正下方则是 3.5毫米耳机接口以及 micro USB 的充电口，左前方则是可翻转的麦克风，麦克风顶部可以进行拉伸弯曲，并且它可以通过向上翻转隐藏的同时自动静音。同时在麦克风上方设计有静音指示灯，以及耳机内还会有低声和 RGB 灯带作为静音提示。那麦克风官方数据的话是相比933进行了升级，从4毫米升级为6毫米的单元，新型的指向收音理论上收音效果会更好。那么下面是它的录音实测。好的，那我现在是在使用罗技 G933S 上自带的麦克风进行录音，同时在使用一款轻轴键盘进行打字，大家可以听一下它的清晰度以及降噪效果。耳机的整体重量为375.6克，在无线式头戴耳机中还算是比较的中规中矩，毕竟有隔壁登场家的431克摆在那里，实际佩戴起来其实是感受不到它有多重。耳罩和头梁部分 933S 升级成了人造蛋白皮革材质，触感比较柔软，内部采用海绵进行填充，回弹较慢，缓冲效果的话还不错。整体佩戴舒适度满分10分，我给它打8分左右。头梁顶部设计有罗技 G 系列的 logo 以及装饰用的线条，连接处采用了金属材质作为支撑部分，一共有13档，总距离为 4.5厘米的调节距离。不过我在晃动头梁时，两侧居然都出现了与接点晃动的情况，并且一侧还会伴有嘎吱的异响声，这个就不知道是个例问题还是它设计的缺陷了。头梁内侧则是设计了装饰用的科技元素，同时耳机的所有可见螺丝也都集中在了这里，还有 LR 左右标识也都集成在了这里。这样做的好处是可以使耳机的整体更为简洁，但缺陷的话就是 LR 左右声道的标识非常的不明显，像我第一次佩戴耳机找这个标识就找了半天才找到啊。续航方面，经过我实测，关闭 RGB 灯光续航大概在12小时左右，而开启灯光续航则缩短到了8个小时，和隔壁登场家的影胶基本五五开。
驱动方面使用了罗技的 G-Hub 驱动程序，在上面可以调节耳机的颜色、音效以及按键红等等的东西。RGB 灯效调节方面采用了 LightSense 灯光系统，同时如果你有罗技其他外设的话，也可以开启进行 RGB 灯光同步。之后你也可以对耳机左侧的按键进行自定义设置，你可以把它调节为需要的功能切换键，或是定位于红功能。音效方面，它支持了最新的这个 DTS X 2.0 全景环绕声，同时你也可以对它进行微调优化。软件里我还惊奇的发现了一个降噪模式的开关，不过最终效果的话，基本是等于没有。驱动器方面，耳机内置了5个 EQ， 当然你也可以自定义添加调节 EQ。最后设置界面，你可以在这里调节灯效、EQ 以及电源方面的管理，同时电池的电量、消耗以及固件版本都可以在这个页面进行查看。最后音质方面的话，这款耳机采用了全新50毫米的 Pro G 发声单元，振膜尺寸也从上代的36毫米增加到了50毫米。同时根据你选择的音效，例如是否开启 DTS 环绕等等，你的体验大概也会有所不同。不过我可以在这里说的是，它在游戏耳中音质算是相当棒的了，游戏内听声辨位等等能力和隔壁影招终极版基本5.5开，要比罗技 G 系列的其他产品，比如说这个 G431、G431 强了不止一点。不过毕竟价格也是摆在这里的，目前官方售价1449元，定位在游戏耳机中也属于旗舰级别。总结，如果你是一个游戏发烧友，偶尔想听听歌，预算也在这个价位的话，那么这款耳机不论是它全新的发声单元、DTS 2.0 的音效，还是它比较优秀的外观做工舒适度，以及在很多细节方面人性化的设计，例如收纳自动静音的麦克风，为了防止误触设计了不同倾斜角度的自定义按键，以及为了便携设计的接收器收纳仓和可更换式的锂电池等等，都可以看出它是一款比较用心做出来的产品。当然也并不是没有缺点，例如在2019年5月份发布的旗舰级产品居然仍没有上 Type C， 耳机头梁等等的地方也有着一些做工或是设计上的小瑕疵，全开模式下也仅仅只有8个小时的续航，算是一个中等偏下的成绩。最后在内包装方面也是异常的简陋，根本不像是1400块耳机该有的包装啊。好了，那么本期视频做到这里差不多就要结束了，感谢各位的全程观看。同时各位可以发两个弹幕来一波点赞、投币、收藏，速至3连，我会从中抽出位小伙伴送出这款价值550元全新未拆封的罗技 G431，一款7.1声道 DTS 环绕游戏耳机，也请各位留意之后的动态。好的，这里是石鑫，一个游戏、科技、生活区 UP 主，那我们下期见，拜了个拜。